叔疑是故人咯。开帘风动烛，疑是故人咯。在真。
一朵紫蘭花。嚟嚟嚟，嗰邊有個紫衣女郎啊！美女纤腰姿，好似风中杨柳无中花。不知有意或无心，却把珠钗坠向梅林下。醉灯花，何以花街之上闪闪生光，仲红红地噶噃？啊，请爱我手中拈的可是紫玉钗嘛？紫书生徒有判案嘛？口角色无双玉啊！问你小姐贵姓芳名啊？好话啦，福王千金洛阳郡主啫。啊，早就料到李家小姐就是福王千金啦，我都知道道不失为原是美德。你何不唔顺口问问呢个拾差人高姓大名啊？秀才，报上名来。好。我原是龙啊，西人识作长安客，愿接时公贵来伴玉女平花，开年风动中来先动，向住曲头行，靠看第一的家。我是姓李，名益，字君如，太好十郎，嫁居于江夏。以爱情意志中去，谁料是错？
猜中Bye.
待我报说声差人来呀，就迎街客，你香闺可有合欢餐？十郎的是有心人，大可为路同夜晚。